这是幸福新科技股份有限公司推出的 UA703通信房监听与高解析度音效2合一卡。通信房监听与高解析度音效2合一卡，通信房监听卡通讯加密卡。我国宪法第12条明文规定，人民有秘密通信的自由。根据网络资讯，台北捷运悠游卡的加密方法大约有2的63次方种，以高速计算机演算下，解密时间大约需要15亿年。而幸福新科技 UA703加密演算法的加密排列组合超过2的80次方种，约相当于6000亿乘以1.2兆种加密方法。因为是语音加密，监听者无法在网络上破解，只能测录下来后，再以人工方式尝试破解，并以耳朵验证是否破解。因此，即便花15亿年也不可能破解。本产品的通信加密技术已经取得3个国家的发明专利，其中美国专利号如下。这是其他公司的类似商品比较，价格是39500元，但是只能用在 iPhone 上。这是本公司与另一家公司的类似商品比较，我们的售价只要对方的1/10，但是我们能用在 iOS、安卓跟 Windows 3个系统上。通信房监听与高解析度音效2合一卡 ，FTC UA703同时也是一张 USB 高解析度 High Resolution 音效卡。高解析度 High Resolution 音乐就是24位元48K 赫兹以上的音乐统称。比起电脑及手机内建的16位元规格，更能听到音乐细节，音质更接近黑胶音乐。可以在 YouTube 免费下载24位元音乐。以上为商品介绍，谢谢大家。